ခွေများစေသူဗုဒ္ဓမြတ်စွာဖွားမြင်ရာနေမင်္ဂလာပေါင်းနဲ့ပြည့်စုံလာပေ龙被你大漠阴间中吗？路南边马大路口呀，可把里送给你们的书，今年马被路卡古要西拉古。送老皮公家呢，出家的那面个吧，花归山飘，说的么太苗子，鸟也风老不多挂，这他这样的不说教育，人间千对为飘谁啊？大苗金针阿头，玻璃牛被野妈妈那个你弄个白被牛大年头过，今年马背不要皮要许多，不迷人也是破呀，这样一代追开他，这么生活来白呀的。南路帮过归呀呗。